他的一生跌宕起伏，刚结婚九天便独自赴台湾进行潜伏任务，42年后终于重回大陆。此时妻子已经儿孙绕膝尽享天伦，他到底是谁？有着怎样曲折的人生？为何会在台湾潜伏几十年？本期视频将为大家带来他的故事，感兴趣的朋友点赞关注，我们接着往下聊。1987年台湾开放了居民回大陆探亲的政策，一位名叫叶一奎的七旬老人因此得以回到自己的故乡广东。老人回到广东老家后不久便惊动了中央，因为大家发现他竟然就是潜伏在台湾42年的中共地下党员谢汉光。谢汉光出生于1919年，家中有九个兄弟姐妹，虽然家里条件不好，但父母还是坚持供他上学，他也没有让父母失望，最终考上大学，成为了农业系的高材生。毕业后他凭借自己的能力还当上了柳州农场的主任。那时我国正处于抗日战争阶段，谢汉光正值青年，有着满腔热血，于是在读书期间就加入了抗日的队伍，多次参与过抗日活动。工作后他更是常常与抗日组织联系接触，有次潮汕一带的共产党员陷入了躲避敌人抓捕的逃亡生活。谢汉光那时还不是正式的党员，可他依然冒着极大的危险接纳收留了很多无处可去的同志，而且竭尽所能地帮助他们逃脱逮捕。谢汉光管理的农场也因此发展成了我党的一处秘密联络点。1944年桂林沦陷，谢汉光不得不舍弃农场和家园，跟随着无数的难民一路北上，长途跋涉使他到四川时已经瘦得皮包骨头。好在到达四川后遇到了之前帮助过的一位党员，在这名党员的协助下，他在高县当上了老师，不但吃饱穿暖，还能过上稳定的生活。但谢汉光不愿一直如此，于是一心想要加入党组织。由于当时战局复杂，组织不希望他涉险，便没有立即同意他的入党申请。1945年抗日战争胜利，台湾得以光复，谢汉光昔日的一位老师被任命为台湾省林业试验所的所长。谢汉光作为老师的得意门生一直备受器重，于是在受命后老师便邀请他担任助手。收到消息后他也很惊喜，不想错过这个难得的学习机会，于是欣然接受邀请启程前往台湾。在香港中转时，他也一直与我党人员接触，那时党内懂粤语的人员不多，于是精通这种方言的谢汉光便利用自己的语言优势扮作商人，往返于港澳之间为组织传递了不少的情报，最终得偿所愿，秘密地加入了党组织。在此期间他也遇到了一位心爱的姑娘，两人迅速坠入爱河，喜结连理。由于谢汉光的个人档案非常干净，组织对他很信任，而且当时他是秘密加入组织，知道他党员身份的人少之又少，于是在慎重考虑后，组织决定让他到台湾进行潜伏工作。虽然心有不舍，但他十分清楚国家在前情爱在后的道理，因此谢汉光果断地接受了这个任务。出于保密原则，他不能向妻子透露任何消息。回到家后，他忧心忡忡地走到妻子面前，将她拥入怀中，耳边低语道，我现在必须要一个人去台湾，路途遥远，任务艰巨，我们很可能失去联系，我也很可能命丧黄泉，如果我太久不回来，你就不要等我，随时都可以找个优秀的人改嫁，是我对不起你。他的妻子是个通情达理的女人，她不多说，也没有多问，只是让她多保重身体。临走时，谢汉光还是没有忍住，背对妻子说了一句，等我回来，等我，便头也不回地径直离开。没想到此后一别就是42年，谢汉光抵达台湾后便到了林业局当差，在台湾逐渐的发展和进步。然而单靠他一个人自然是不能将革命事业发展壮大。之后的两年里，组织先后派了张伯哲、梁征清、陈仲豪等人来台湾协助他一起发展党员。由于当时台湾的人才比较少，谢汉光便利用自己的职务之便，偷偷地把很多校友安排进台湾工作。其中梁征清在台中市委任职，陈仲豪在基隆中学当老师，张伯哲则在谢汉光手下的莲花池分所任职，并担任我党在台中地下工作中的工委书记。
在他们的努力下，加入我党的人越来越多，台湾的地下情报网也日益健全，一切看起来都很顺利。1948年，陈仲豪等人在基隆中学背后的山洞里秘密印刷《光明报》宣传革命。由于他们宣传的太快太广，大大小小的革命标语都出现在了很多公共场合，连陈诚都收到了不知是从哪里得到的《光明报》。蒋介石听说后勃然大怒，立即命令部下对这件事进行调查。1949年，我们的地下党员王明德被国民党逮捕，在严刑拷打之下，他们招认了基隆中学校长钟告东的党员身份，还供出了《光明报》的印刷地点。后来特务就把钟告东等人带走了，基隆中学的联络中心也遭到了严重的破坏。1950年初，我党在台工委领导人蔡孝乾被捕，蔡孝乾在监狱里受不了酷刑，于是不顾原则与党纪，说出了所有地下组织成员的名字，在台湾的地下党组织遭到了严重的打击。后来张伯哲托人秘密送信给谢汉光，提醒他身份已经暴露，需要马上撤离。谢汉光得到消息后马上离开了住所，途中又听说张伯哲和梁征清等人也被逮捕，谢汉光痛不欲生，但此时他孤立无援，当务之急就是保全自己，继承同志们的心愿，绝不能让国民党得到一丝情报。为此他多次乔装躲过搜捕，最终辗转到了一个偏远的村庄。当时国民党为了扩军在各地抓壮丁，谢汉光的出现让村民们很是惶恐，为了避免怀疑，他谎称自己是国民党的逃兵，于是村民们的戒心也就没有那么重了。在村长的协助下，谢汉光顶替了村里失踪人口叶一奎的身份，还在村子里工作，在这里一待就是38年。在此期间，他对妻子的思念也从未间断，也一直在等待着重回大陆的那一天。于是一听到可以返回内地的消息，他便欣喜若狂，马上去办理了相关手续。1988年12月8日，谢汉光终于重返故乡，四处打探后，他得知妻子不仅没有改嫁，还为他生下了属于他的儿子。于是两人一见面便都忍不住痛哭了起来。妻子难以置信地问道，是你吗，汉光？他激动地回答道，是我，是我。这个聚少离多的家庭终于团聚，再也不会分开了。起初他只能以叶一奎的身份生活，每月领着少量的台胞补助费。后来同样逃脱国民党毒害的陈仲豪，在得知谢汉光回来的消息后，立刻把他的事迹上报给了组织，帮助他恢复了党籍。谢汉光也自此成功拿回了属于他自己的身份和应有的荣誉。在他的一生里，受苦受难的时候总是居多，为了执行潜伏任务还不得不与新婚妻子分离，那些苦难是常人无法想象的。然而他的一生也是无数革命工作者的缩影，正是因为有了千千万万个谢汉光，我们才能拥有现在的幸福生活。因此我们都应该好好珍惜他们用青春和鲜血换来的和平年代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朋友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